在零下七十四度的冰箱里，冷冻的林老师精心培育的乳酸菌，只需一滴就能激活复制出整个冬天所需的用量。与家常酸菜缸里的乳酸菌不同，它所分解产生的 L 型乳酸可以被人体吸收，不但保证健康，还能保证口味的纯正。 但同时也对环境有着严苛的要求。工厂里，20000斤白菜正在清洗下罐，所有的工序都要求无菌操作。大白菜在东北受到了前所未有的礼遇。密封的大罐里，白菜正在进行着奇妙的转化。 乳酸菌吸取白菜汁液中的糖分，迅速生长繁殖，同时代谢出乳酸。大量乳酸分子进入白菜内部纤维，将白菜变酸的同时，也分解转化出氨基酸等一系列的风味物质。30天后，新鲜白菜就转化成了家家离不了的酸菜了。 酸菜出炉的时候，林老师必须亲自到场。除了各种科学数值的监测，十几年腌酸菜的经验，让林老师锻炼出了极其敏锐的口感。有了精心培育的乳酸菌，加上时间和温度的严密控制，林老师用科学把东北的味道牢牢锁定。